仙子是怎么敢去开这个门的？我也是不服了。
Huh?
Ah!
Oh,
Oh.
超级刷树，接收的。知道你小子想摸他，刚下去一会儿你就往前冲啊。为什么不给鸟啊，奇怪了。我不偷铁来，去不去？
哎呀，火绝和佣兵。那这里呢，前锋还是先知，前锋还是个双弹，牛啊。哎呀，这狗祭司把他保活了。没这个洞能死。双弹前锋，等会儿死人就直接撞。压满就了。
三分出来，我发现这个点不是刷佣兵就是刷前锋啊。你就这么不喜欢出圈啊，我非要你出。慢了呀，你在干什么嘛？不打针对。太了。哎呀，真是弹到鬼。
不能交这传送，没必要，他必定会救到人。你想干什么嘛你？我就在这等你了，我不去，我不出去了。我有裁判无所谓，下一块踩一块。非得把命搭上，
我倒想看看你还有多少球去救他。好笛子，中啊，你中啊，我咋针对？
这个地方祭司能偷啊，那祭司打个洞过来直接上手掏不就完事了吗？传不了，传谁都嗝屁。要点的。妈病啊，蓝帮帮就犯病啊，又去安定时去了，真是服了。
这也能传错机子啊？这个命开局废墟在这边蹲，
救人！又开始犯病了。
双弹祭司，这火拉不动我就走，拉动了那我杀你。我栽个种子也开预判球啊！
是不怕咬下来啊，这是。兄弟，你等会儿，我把火带走。算了，带不走，不带了。这么太慢了。没溜够，卖了，没有二，没有二舅，你自己要想个画家的，怪谁呢？这还能做到？中了我就走了，好家伙，谁把三号站关了？又流了吗？你这么想上盲女啊？快走，我谢谢你。我提了个一刀斩，那么杀个盲女。
皮真行。怎么是往一号站飞的？我醉了。